再看，对，两粒。 去！喂！哎！阿莫，阿达，
报告。谢谢。谢谢。啊靠呀！你水呀！真的是被拿的。来吧，你输啊！我在报销。边都几条，边都几条。边都几条。请丢。啊，看看，看看，看看家长，我带你看。喂喂喂，来。要提去洗，啊！叫阮某袂去批，卡！啊！不如不过。
零分，零分。Thank you.
挂着。好嘛。来。可是我看了第二场的结果没那么简单，哎呀，第二场如果说是大比分的这样就有可能了。有啦，有一场啦，赔12-2啊，还是13-3，哎呀，我都局数到啊。来抱抱骨头，我叫500元，真的。来，谢谢你。
没有跟你，都没有投给你打过。我刚打那个啊。你猜对了。好，够了吧？够了。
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 ，OK OK。好。零。这个比较像单膝下跪。一个打不好，一个打不好。后跟后啊的差别，一个说后啊，一个说后，一个以为后啊，然后一直冲。
八五七，经常会在这边。喂喂喂！
干篮球有阻碍啊，可阻阻碍阻碍，对啊，他没有球啊，我你会觉得，因为传球你会觉得那他有机会吗？我有牙疼，我手抱牙疼啊。刚刚那一球，就是我们刚刚在讨论那一球，你会怎么认定？
都不是我的问题。我跑了，如果你讲跑出去，我跑出去你去，不知道嘛，阿曼达。因为一点手一定是在美方后面手背嘛，他往前，然后就会，然后他们两个就这样做。啊，当下如果说你是，假设你是主审好了，你看到，你会用什么方式去认定说他是阻碍，或者是说妨碍手背这样？没妨碍跑垒，是阻碍跑垒，不是妨碍跑垒。他如果说，跑了吗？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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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我不如你来当个。